从05年到现在，基本上已经有6到8年，现在已经有10年了，就是说大赛没有输球。对，所以我们也觉得时间越长，隐患越多；时间越长，风险越大；时间越长，压力越大。没错，就是你要挑战极限，挑战规律，你要付出这种超人的努力。没错。但是你看这个10年啊，你队友输了，这个东西肯定是会出现的情况。漂亮！啊，王浩现在是2面进攻，太漂亮了。